心肝头，予你对人生袂阁无标标。我要甲你揽条条，毋免惊惊惊见笑。世事予人想袂晓，你需要一个肩胛头。我要甲你揽条条，予我陪你唱同调，分担你的忧，你的笑甲你的哭，哭完心事就无了了。我要甲你揽条条，予你袂惊袂搁哭，往事放予空，人生啊才有梦，予我陪你渡难关。往事放予空，人生啊才有梦，予我甲你揽安安。谢谢喜瑜和顺平。其实刚开始看到你们两个在台上的时候，我最大的期待就是如何让我们看到你们的感情啊！你知道，像你们这样的一个这么年纪轻轻的时候就认识那么多年的朋友哦，而且是玩音乐的哦，应该要有多一些突然停下来或者怎样的自然一点的东西，让很多空气可以进来。像我跟子红啊，他弹吉他，我一定要他跟着我，他才是我的朋友。所以我随时要停下来，要慢要快，他都要能跟上来。哈，同意，这我很同意。哈，因为这样子你们的这个表演这个版本就有无限可能。啊，我觉得这一点有一点可惜。如果你们这个交情如果有在一个这么自然的气氛，会更好。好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好，马上请子红老师为我们讲评。好，这个阿德老师，我难得同意他讲的话，就是那个抑郁你是主唱，然后另外这位同学你是伴奏，所以其实伴奏配合主唱，所以主唱不用迁就伴奏，就是虽然是你们要练习，要彼此互相迁就，可是在舞台上呈现的感觉就是主唱然后伴奏这样子。好，那我觉得抑郁今天唱的这歌还不错，唯一就是阿德老师讲的哈，任何表演或创作的时候，其实有些时候让它空白、留白一下下，停一下，呼吸一下，大家会被你们带着走，啊，大概是这个感觉。